大家好，大家好。我先讲几句，很高兴看着大家。我不知道有几个老朋友在，因为也已经好几年。你知道很多，你的老朋友在比我多。OK， 不过今天是在这个我们的法说会之前十天的安静时间内 ，quiet period 之内，所以我不会回答任何关于台积电的业务目前的业务的事情，我是有这个 Wendell， 我是已经跟他讲了，你们记者朋友们，假如老板好，我是财讯的林宏达。请问一下，您刚刚讲到这个全球化已经没有了，未来的竞争对手会利用这件事情来跟台积电竞争，能不能再稍微多谈一下您的看法，我们未来要面对一个什么样的局面？谢谢您。我主要我想是恐怕是在美国的竞争对手美国也有好几个foundry，我想他们会利用他们就在美国本国的这样的地位来跟我们竞争，因为就是我说的，现在这个在 chips 方面，在半导体方面的全球化，已经可以说是没有了大家都还是很多人都还是需要台积电。很多人在别的地方，比方说在美国需要台积电，那些在美国的方面是他们有一点优势我想他们会利用，因为他们就在本地，我们利用这个优势在跟台积电竞争，尤其是一个已经是常常自己在讲的，就是Intel 的CEO 邀请的，他常常就讲我们要跟台积电竞争，我们非跟台积电竞争不可。他其实是蛮懂得这个所谓经验曲线 experience 的经验曲线你知道也许你不知道，可是台积电的很大的原因得到今天的优势是为了经验曲线，这个经验曲线是我50年以前1970年跟 Bill Bain 你们知道 Bain 吗？贝恩顾问公司，那个时候贝恩就是贝恩顾问公司的贝恩
50年以前，应该说53年以前，1970年，我们两个人都还相当年轻啊，我们一起在开始新部门啊研究经验曲线怎么用在半导体上。那这个后来变成台积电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 cornerstone， 中文怎么讲？基石。好，那好了，温条律师好像不知道啊，你知道最近在标准的当机油了，好，他说台积电用台机油，我们也必须要用。那他现在又有这个逆全球化，就是不全球化，逆全球化的这个趋势，这个是对美国的方略。当然 Packager 还没有建立的方略，可是他要建立方略，要建立方略，原因就是因为他要用 experience 的我不是，我讲的还清楚吗？啊，你不懂吗？你听到的，我讲的清楚吗？现在可以。我把我3年，就是1970年时代，差不多3年搞了3年，我现在用几句话来跟你们讲。大概也很难的了 ，OK。不过，总之是几个 concept， 几个观念啊，就是 experience curve， 就是 experience curve， 就是你做的越多，你减低成本的机会越多。其实是很简单嘛，不过他用一个数学的一个方式来表达，你东西做的越多，你减低这个东西的成本的机会也越大。只是机会哦，也要利用这个机会才行哦。你怎么利用机会呢？利用机会，比方在我们这个情形当中，就大幅的增加 R&D， 这个是我们利用机会。OK。我现在在跟你们讲啊，台积电成功的这个啊秘密啊，揭晓 OK 啊啊，是，不过既然已经做了 OK， 所以那假如要重复的话，像啊 Intel 这样要重复哦，那是现在是很后面哦。然后面哦，那事实上是我也可以讲这个，我是50年以前跟 Bill Bain 啊，贝恩啊，他是那个时候是 Boston 顾问公司 Boston Consulting Group， 那我是 Texas Instruments， 他是。Boston 想他替我们做，他的 office 我就派上一个 office 给他，一个小小的 office 给他啊，在我的 office 也没差，也没多远了、比较方便啊。那他是家是在 Boston， 但是在那个3年的时期。他几乎每个礼拜都是礼拜一到礼拜四在 Dallas 啊，跟我一起做那个东西啊，我当时只是
我那个时候是管全部的这个 TI Texas Instruments 全部搬到，我忙得很啊，所以那他是专门做这个事情啊，那看到我有空了，他就来见我，告诉他，告诉我他的心得 ，OK， 啊，这样子搞了两三年啊，有一天他说，有一天他来告诉我，啊，你是我第一个在 Boston Consulting Group 之外告诉的人，我要去成立我自己的公司了，这些公司就是贝恩顾问公司啊。好，这是五十年以前啊，十年以前啊，我们已经台积电已经把这 experience 课已经用得差不多了、啊、我想啊，假如贝恩现在还在的话啊，我跟他见个面，那我就把他，我就找他，他已经退休了，他已经从贝恩顾问公司退休了啊，但是他的确还住在 Boston， 那我就跟他通信，我们就两个老朋友在 Boston 的一个海鲜店吃午餐啊，我们住了一个。创办人你好，我是日经Nikkei Asia 郑廷芳然后我想要请教您是说您有提到在 Arizona 的时候说在美国以前的经验是不是很好 ran into people problems, cultural problems and cost problems。但是未来的话，因为台积电在全球展开布局，那也会有很多新的人才加入。那我们利用您以前的经验，然后有没有一些想法可以跟我们分享？谢谢。嗯，这个好像有关这个业务啊，有关业务，对，我想。虽然 Randall 没有阻止我啊，也没有阻止你，但是啊，我说的，我要说的已经在 Arizona 讲了啊，我就大约再重复为大家重复一遍，我说是以前的确啊，这个在美国建厂，在25年啊。不知道什么，27、28年以前，就是1995、1996的时候，已经是我的梦想，所以我们在那个时候成立了 WaferTech。好，那个梦想，美丽的梦想，在两三年当中变成一个噩梦啊，因为有各种的问题。culture 啊，什么什么什么 ，personnel 啊，什么什么 ，OK 啊，啊，这是我在 Arizona 讲的，那我继续在 Arizona， 我说，但是现在现在的台积电已经跟27、28年以前台积电完全不同。现在我们人才、资金、技术，通通都比那个时候要强很多，所以现在我们应该是 better。那个演讲是英文，所以我现在也用一点英文 ，better prepared， 我们有更好的准备啊啊，所以我们现在。应该有更好的准备，那也许我20几年前的梦想可以在今天实现。这个应该 Sophie 来了 ，Sophie 办的那个慈善基金，其实是一个
那个 idea 跟台积电是很相似哦。他这个慈善基金啊，慈善基金大家都以为慈善基金一定捐钱嘛，他是不捐钱的慈善基金哦。它是一个平台，一个 platform。 这个 platform 它以及它的 staff 是不是啊？嗯，同仁，它同仁，它同仁想出 idea 来啊，那他们就我们就动用啊， Sophie 就动用了 啊这个啊，别的公司啊，别的公司啊，你举个例吧，这个作品，你现在讲你。我们做了很多吧，像我们现在在做的就是偏远地区的聚酯培力，培力呀，偏远地区的培力，我们是这样子做的。我们现在很多小孩子到高职了以后，他们要面对的是升学或者是找工作，那我们是帮他选择另外一个，他没有升学的话他可以找工作，那如何找工作呢？我们就找好的企业家，企业有些企业呢他们需要专业的员工，所以我们就把他们媒合在一起，让他们受这个企业的训练几天以后，那企业就可以在这些要毕业的这些小孩子里面去找来公司当自己的员工，所以因为这样子的媒力的话的让他们在一起的这种方式呢，省掉企业很多找专业的工作人员跟找到他们所需要的人，那对家长来说，最少我们做的媒介呢，小孩子可以放心的，因为都是比较正派的。我们差不多这个就业的最少已经有多少？1000，在做 interview 的。接近interview 找到工作700人。有700个人已经这样找到工作，有50几家企业跟我们合作，这是一个。那另外一个我们在做。对我们台积电里面的志工们，我们也是广大的在收集信息，大家都在把 AI 当作是一个最新的一个科技的方式，我们是把 AI 台积电的同仁们把 AI 整理出来了以后，我请他们，我们就拿这个 AI 的这些资料去交给偏远地区的小孩，所以等你看到三四年前五六年级的小孩，他们可以写 AI program 让车子跑来跑去的时候，那种开心那真的是无敌的。智慧财产，我们 customer 的 third party 第三者的这种智慧财产通通在里面，那个要做一个晶圆做成功是需要很多智慧财产的啊，可是我们的所谓 Grand Alliance 啊，也就是跟这个 platform 的啊，跟这个 Open Innovation Platform 的观念相像的啊，这个啊，就是把很多智慧，把很多公司的智慧财产，他们都还拥有这个智慧财产。把它放在一个，可是看什么可以用啊，这个。跟创办人一下说，中国持续受到那个美国的管制，然后您在之前的演讲中也说，您认同美国的做法。那台积电在进入我的什么？您认同美国封锁中国的一些策略的做法？我认同美国封锁中国。对，你是在说我讲过，之前有讲过啊、对，那台积电在进入7纳米 EUV 制程的时候，通通都认同，
什么因为他这个说出来一天又一天又多，一天又多嘛，我每天每天都在增加几乎呀。好，我想问一下说台积电在进入七奈米 EUV 制程的时候花了非常大的投资跟心力跟资源投入，但是在近期没有 EUV 设备的状况之下，华为还是推出了中兴的七奈米 DUV 制程的手机，那您认为中兴的制程技术还可以继续再往下推进吗？那自主化是不受到美国封锁的影响，那中兴未来会不会影响到或是威胁到台积电先进制程的一个 的部分？Window 摇头了，我问了你这个问题啊，你我华硕会，你是记者是不是？你不是投资者，我想应该是在华硕会问好了。那您刚有提到说其实 Intel 其实是在用它的这种比较不对称的经验在跟台积电在打这个所谓的不对称作战哦。那过往基辛格其实常常拿什么不对称的经验，你说就是 Intel 以它的这个比较有并不是因为他们在美国有建厂的经验，因为我们的建厂我们的厂跟他建过的厂是先进很多了。是是是，不过我只是想要询问说，因为基辛格他常常以台湾不是一个安全的地方为理由来做一个他的宣传也好或是什么也好，但是目前看起来英特尔在以色列的投资是率先面临了所谓的政治地缘风险，那您以一个台积人的身份，您有什么可以提醒 Intel 的吗？我绝对不会提醒 Intel 的。好，谢谢。我不会。我以色列的事情是对他们影响并不太大。昨天我相信王宁国前这个应用材料的总裁王宁国昨天。他的母校中原大学颁给他名誉博士，然后呢王宁国总裁他在演讲中的时候特别讲到说，他从当工程师在 Bell 实验室，然后在商品化，然后来到推广亚洲市场的时候，刚好我们台积电呢正在努力的这个开发半导体产业，那个时候我没有完全听刚刚几句，请你重复一遍。应用材料的前总裁王宁国博士，他说他在推广亚洲市场的半导体产业的时候，刚好是我们台积电在1987这个创立起来，所以很快的这个应用材料的亚洲业绩就快速成长，从 1% 在几年之内呢就成长很多很多。然后我想请教您的是他也在提到说他们的成功是因为跟伙伴除了客户之外跟伙伴关系的这个连结很深，那我想请教您的问题是台积电跟供应链伙伴的管理我相信是非常非常攸关我们的竞争力的，我想听听您的这个哲学，就是对于供应链管理还有大家一起成长的这个逻辑这个哲学跟我们分享一下。你说台积电跟工研院这个他要等到他要问的是您的 philosophy， 我们跟供应链如何一起努力的 philosophy。 我觉得这个是我的 philosophy 是就是我在当董事长总裁的时候就已经开始了，就所谓 Grand Alliance 啊，这个不只是跟供应商，而且是跟 customer 啊，跟我们的客户啊，这个是一个了不起的一个
联盟 Grand Alliance 啊，那比方说我们的过去啊，就是在 Intel 还没有说是他们要做 Foundry 之前，我们的最大的啊竞争者是三星，三星是哦，我花很多 R&D 啊，你的 R&D 没我们大，其实这个不是事实啊，不过你假如是看他们全部 R&D 啊，这个的确是比我们大，可是他们全部 R&D 不是完全用在Foundry上面的啊 ，All right 啊，不过的确他们全部 R&D 很大，那我们的 R&D 虽然现在已经是好像5 billion 左右了，5 billion 美金50亿，每一年美金50亿左右。但是啊，有的公司就以Intel为例嘛，比我们还大。那他说你怎么会打得过我们？我们，但是我们有一个 Grand Alliance， 就是 Intel 的这个 R&D 是用在，又是用在要 design 这个 chip， 又是要用在怎么做 chip。那我们的 Grand Alliance 也是 design chip 做 chip， 那我们 design alliance 包括我们所有的客户哦，也包括我们所有的供应商哦，啊，那而且我们是总是以 partnership 的态度来，无论他是客户也好，无论他是供应商也好，用客户的，对不起，用 partner 的伙伴的态度，就是平等 ，OK， 平等啊，而且是一个完全是一个这个君子之交也好，也就是没有什么这个不可告人的东西的啊，就是这样子啊，那这个力量非常大啊，所以啊，这个啊，你要我讲这个供应商，供应商的确是很重要，不过也只是一部分啊，蛮重要的一部分，就是啊，我们就是啊，都是这个有利。大家是这个以伙伴的这个态度来共同享受嘛。你是太棒的加分。我想请问一下，因为那个创办人的那个自传上册是2018年出版的，那大家都在痴痴的等说您的自传下册是今年会出来吗？哦，1998年出版的，好，对，所以您下册是今年年底会让我们看到吗？下册，上册1998年，不好意思，对，可是因为上册都是讲到您创立台积电之前的故事嘛，对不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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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个比较好写。我要啊，是啊，我。下次我现在已经到了最后的阶段了啊，这个我是目标是在明年初啊，就是等到这个明年春天的时候吧，啊，3月、4月、5月啊，是吧？是联合报记者简永祥，我比较想要问一下说，你现在在评断台积跟英特尔的竞争差距还有多大？然后台积电成功的秘密，赢的秘诀在哪里？谢谢。
美珠燕。创办人好，我是深科技的连于慧。那我的问题也跟 Intel 有一点关系，就是您一直提醒说 Intel 对台积电这边的威胁，但是我记得您以前专对，不是威胁，就是要提醒一下他们的在 Foundry 上面的野心。那我记得您说过，Intel 在做 Foundry 的时候有一个问题是，他们没有服务的 DNA， 因为 Foundry 这个业务其实需要有一种服务的精神。那您觉得Intel 以后他在 Foundry 上面对台积电最大的威胁会是技术的突破，还是说跟美国政府的关系，还是地缘政治上面的，是哪一个方面？其实很简单嘛，其实很简单，而且很明显。现在美国政府是这个竞争者是什么？我刚才讲什么啊？美国呀，那这个很明显就是美国政府甚至于有些美国客户，也并不是所有的美国客户而且美国客户他也顾虑到价钱成本。不过假如是成本又不增加，他能够从美国本地的厂买到这个我们现在在台湾出的 IC 的话，他何乐不为啊？我觉得还好吧。那这个就是Intel 的凭借的优势。那现在当然还没有厂了 ，OK， 这个都是以后的事情了。那而且它是受到这个美国政府高层的高度鼓励你知道它的 CEO 两次当总统，美国总统在讲 State of the Union 那个是国情报告啊。总统每一年，美国总统每一年对国会有一个国情报告在2000年，Biden 是2021年才，而且2002年、2021年的一月，他才宣誓做总统的对吗？可是我讲这个故事的时候就也许是印度，也许是越南，也许是印度尼西亚 ，Who knows？我是三联文科，想要请教 Morris。刚才在台上，你有特别提到，现在最重要的是国家安全。那你有关心到这个以色列跟哈马斯，就是现在的战火，会不会影响到全球的半导体供应链？那另外的话，这个辉达的黄仁勋本来是要去这个以色列参加 AI 高峰会，那下周他就取消了这个活动。那下周要来台湾，您会再与他会面吗？谢谢。第一个是要问这个以色列的这个战火会不会影响到全球半导体供应链？第一个是那个伊巴战争会不会影响供应链？第二个是和平发展。以色列跟哈马斯的战争我相信这个对半导体的供应链关系
影响很小很小，不会有什么太大关系。第二个是 Jensen， 啊 ，Jensen 本来是预备啊，啊，本来是预备啊，他本来是预备啊，就是这个差不多是这个时候，而且我是约他来参加我们的运动会，那他说运动会，那个时候他还预备去以色列所以当然现在他的 schedule 改变了啊，运动会那个时候不能参加，现在也不能参加啊。下个礼拜我们下一个我们就要去纽约，我们去纽约啊，我是有点怀疑我们会见面。好，今天谢谢。然后先问一下创办人说，因为这是您就是退休之后第二次回来参加运动会，那您今天的心情怎么样？然后第二个问题就是最后一个问题，就是问说，因为下个月就是那个 APEC 又要开会了，那您这次会出任就是我们的领袖代表吗？谢谢。我的心情是不错，今天心情不错，就跟平常差不多。我讲过了，我说运动会总是使得我比较兴奋一点，今天也不例外那个 APEC 的事情是政府还没有公布，所以我也不便做任何的预测。好啊，因为这个场地待会要转场，所以我们要请媒体朋友移驾到我们斜对面的发稿室。我们请创办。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